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来到广东的莲山，翻过这座大山就是广西了。看下广西的鱼游过来没有，顺便搞好两广关系。好，出发。好了，准备盘它大货。哎，终于上一条货了，哎，好着急啊！来到先搞点水先，看看黄骨鱼，又有鱼了。哎呀，黄骨鱼又是。太小了，金黄色的黄骨鱼，把它放掉，太小了。哇，又一条，这条不错。下面好像有大货的感觉，在动。诶，这里的黄骨鱼虽然小小了点，全是金黄色的，金灿灿的。我们大山里面的鱼都是差不多的。哦，哎呀，这条不错，这条还要，这条比较大一点。下起了大雨，也要把它坚持收完。哎，下雨也要把它完成。完蛋了，这下雨越下越大。哎，越搞越忙了。来，天有不测风云啊！